刘亚洲被抓这个事儿已经坐实了。二月份军队开始肃清刘亚洲病毒，这是典型的什么叫做政治案件贪腐办。你想啊，贪腐你没收赃款就是了，哪来的什么流毒啊。这刘亚洲啊，关于中共军队体制改革的思想和行动才是最高层害怕会传染开去的流毒。军队国家化，打破金字塔型的这个全军服从一人的指挥体系，那是现代战争的门槛，你门槛进不去哪有资格打赢嘛。刘亚洲按美军体制改，那清朝末年慈禧太后让袁世凯小站练兵，是按照最能打的德国兵制改嘛。近现代化军队是打造出来了，要了大清朝的命。你看那个新兵统领北洋三杰王士珍大元帅、冯国璋大总统、段祺瑞中华民国总理，德国化的袁世凯称帝是吧，那美国化的刘亚洲呢，习近平一想脊梁骨都发凉，军队别改了，而保我大卫要紧，至于美帝国主义外交部出征就行，美帝就尿，全国人民都高兴。